但第一个今天是4月7号世界卫生日，那今天的主题也是健康覆盖，那这是台湾非常好的一个强项，我们从出生到死亡都有完完全全的健康覆盖，我们的制度跟我们的执行力都非常好。那下个月5月18、19、20号到20号世界卫生大会就要在日内瓦召开，那差大概将近两个月时间，我们希望全民一致发出我们的声音，我们要进入 WHA， 把我们的经验跟世界来分享。那今天这个活动就是说，如果每一个人走一步，我们就走了2400万步，那我们希望是每日一万步了，好，天天都走一万步，身体会更好。好，谢谢。除了这个健走活动之外，还有很多的单位就是要那个宣扬一些基本的健康，我们不管从三高的防治，从健康的生活，从营养，我们要从出生起，从营养，从健康的生活态度，那一直到好的老的时候，我们对自己的人生观有一个完整的健康的人生观，这样一系列好，都是我们健康覆盖的一环。好啊，好，谢谢。我们现在 WHA 的进度怎么样？争取的进度怎么样？WHA 进驻，我叫武汉，没关系，就说大致上我们今年应该是说跟理念相近的国家都联络得非常好，那今年在 EV 上面，在执委会上面，其他发言也相对的明确跟强烈，那另外比较有的进展是有一些本来不算是我们在理念相近国家的哈的里面的那样的群组，但我想理念是相近的，但不在我们原来那样子一个哈八个理念相近国家里面的国家，也认为这样子对于 WHA 对于中国的这样的一个干涉的屈服，他也觉得丧失了基本健康人权的意义，所以有很多的维持也出来了。我相信一步一步的往前走，台湾把自己的能力贡献出来，那一定会得到国际社会的支持。对啊，虽然远，但我们必须要走。嗯，虽然远，必须要走。好，好。